九溪之歌。七溪你了解吗？我了解呀。七溪呀、比九溪少两溪。比九溪少两溪。还有个国家呀，叫巴西。巴西，巴西还有巴西龟呢。回头我研究什么呀？看看能不能出一个什么七溪、巴西、九溪的歌。对对，照着乐哥那个形式，咱也来一来。巴西比九溪少个壳。巴西比九溪少个壳。老汉的脑回又没说过。小嘴啊，你扒着，就把我过户给你了。哎呦，我还拿一二手呢，你要的。哎呀，不是，你说着说你脸上起村了。你起村的村字你会写吗？对呀、咋写？手写。你们原来愿意听废话吗？那你不手写怎么着？我还给语音输入。谜底不要不要了，行，这么哎，我给你弄啊，我给你五十。这事儿过去了行吗？我给你150，买答案。说我这月演出费用全给你了，我才演了几场的全给我。我就买这答案。哎呀，不是，你就说答案。说了你就干嘛呀？这事儿过去不是说的，有灯你就有答案。没，不是你这样就说。想什么说呀？这你着急不？我不着急，我花钱了150买答案，你说呀？废话，你说呀？你说的我现在就不答案吗？你那你说，别想，别打我，别想，你说说，别想，说，别想说，说你怎么了你呀？说呀，你哪？那就是骂街吧。你奶奶骂街，你还那什么？哎，骂街骂什么街？那你奶奶你我奶奶谜底是你奶奶。哎，对了，哦，就是你奶奶。呆呆呆的令呆令令呆大起大台家大呆老鸡鸟七夕和老汉的学跳舞一定要看到最后。You can't.